马上就要考播了，第一次进雷通的引水岗，进岗需要引水引航，我们船该斜3.5米，还需要放引水梯，方便引水上船。引水梯的安放要确保引航员上下船的安全。掉头信号球、掉头信号旗、引航旗、卖车旗都已经准备好。是小忙了，你要15分钟到达。哎，好的好的。梯子不需要提升啊。要梯子，我优先放着，优先放着。优先好的，来。大夫什么了？现在我这个驾驶记录一下可以了。对。好。南东交管，船员在游龙锚地准备起锚下水，去靠枪码头那种吧。是完全有到完成。好的，谢谢杨毅。好，锚定底了啊。哎，好好，小姐。第一，司机。大夫，脚起来双马背好啊。好，背好锚。左舵10，左舵10度左。好。摆头就要张师傅，我有个锚地里边起锚一个叫斜点，我说你船尾不是固定的，到时候麻烦你尽量把后面带靠谱，谢谢啊。好的，走开。好的，走开了，谢谢。正舵，右转。好。码定。对。左舵20，左舵20度左。好。正舵。正舵。右转。打定吧。打定。288。288。准备靠泊了，要准备靠靠，右旋靠，右旋靠。医生，我来操作的啊。哎，都给我。顶通11向。11收到，请讲。等会带左舷船手，那个拖轮带要不要钱？当然要钱的。哎，好的好的。前进啊！前进了，车进了。好。前进1。前进1，车进1。好。停车。停车，车停。好的。11前面2个带好了。哎，好的，11跟着走啊。对，跟着走。11船尾方向慢车头。好的，船尾方向上头。右买舵。买舵右。好。后退1。后退1，车退1。好。11停车。11停车。好，11立起来啊。11立起来。停车。停车，车停。好。11到位了，位顶啊。位顶。11停车。11停。正舵。右转。好。大副到那个吊机帮我说一下啊。好，收到。11位顶。位顶。11卖车顶。11卖车顶。然后我说1D3，1D3。好。反手平衡吊机啊。哎，好好。后退1。后退1，车退1。好。停车。停车，车停。好。11停车。11停车。左买舵。右买舵。左买舵。我算0.4。好。买舵走。好。大副帮忙。帮忙。前进1。前进1，车进1。好。停车。停车，车停。好。11卖顶。11卖顶。11停车。11停。后退1。
后退1，撤退1，好，停车，停车，车停。好。大夫，脱了解掉。再见了啊！好，再见了，再见了，好，谢谢啊。再会。